看故事，辩法理，欢迎收看法治栏目剧《真实故事》，我是祖江涛。今天请到演播厅的是法律观察员丁亚民律师。丁律师你好。主持人您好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。今天的真实故事的主人公啊，是一个这个挺心软的人，他本来想卖别人一个人情，但因为他的这个行为而导致一家人都命悬一线。来看今天的真实故事。今天上午，在大道马路旁的河冲中，警方打捞起一个崭新的褐色旅行箱，箱内发现若干成年女性尸块。警方推断，这只新箱子应该是凶手特意买来装尸体的，外面还有一个奇怪的符号，暂时不知道是什么含义。现在警方向全社会公开征集破案线索，凡提供线索的人视线索价值奖励3万到10万元。闪都闪了。喂，光光说在干什么呀？哎，老公啊，究竟发生什么事啊？哎呀，没错，就是这个箱，3到10万。箱做什么？我们跟阿龙这里拿了几件货，不是一只200元卖了吗？老婆啊，你知不知道人家买这个箱是拿来做什么啊？知啊。装碎尸啊。啊，装碎尸？你知道的啦，阿龙卖给我们那些鞋子货啊，都有标记的。来，你看个辘有问题的呢，就画了个圈，这个拉杆有问题的呢，就踢了个勾。啊，新闻那里放出那个装碎尸的箱啊，跟我们卖出的这个箱一模一样啊。我怀疑呢，买我们这个箱的人啊，是个杀人凶手来的。哎呀，老公，你越讲我越惊啊。你刚才说3到10万是什么意思啊？刚才新闻那里说的，那些警察呢，对那些提供了破案线索的人奖励3到10万。呢，我们的铺面门口就有监控录像的。我拿这个U盘将它敲下来，等着拿去给警察局那里，我哋咪可以有3到10万嘅奖励啦，吓得唔得噶？系有咩唔得嘅？当然得啦。哎呀，嚟啦，嚟啦，哎，好啦，过嚟，过嚟，哎呀，妈妈跑。等一阵啊，我就将呢个U盘就交去俾公安局嗰度，我哋咪有钱攞啦。哎，到时啊，我哋嘅孙女又有一笔存款噶咯。古伯，你唔可以入去噶，点解啊？哦，你亦睇到新闻啦，系嘛？系。嗱，箱咧系你嘅货。不过是我卖出去的噃，嗱呢度啊，仲有呢个凶手买呢个箱嘅监控录像，看得好清楚佢嘅样啊！你啊，咪只意想抢我嘅奖金啊？唔系啊，你误会啦，我冇谂过同你争啊！吓，当然唔能够谂啦，吓嗱，我嘅仔同埋个新抱呢，车祸啊死得早，而家得到一个咁嘅孙女，你谂你都唔好咁样去谂啊！你仲唔方便讲嘢啊？我哋落嗰边讲啊！走啦，走啦！阿古伯，系我哋都唔可以入去差馆啦。而家警察已经查到入去到个厂嗰度噶啦。我哋老细乜嘢都交代晒，知道攞批货系偷噶。吓、啊，偷嘅？系嗰阵时攞批货谂住拆销啦嘛，咁我咪偷偷地偷啲货出嚟卖咯。咁你而家入去同啲差佬讲，啲差佬实知道系我偷噶。我冇咗份工唔紧要啊，但系呢啲嘢分分钟要坐监噶嘛，我坐监嘅话，我老豆点算啦？阿古伯，
嗰时我都系见你哋两个老人家凑咗孙女比较可怜，我都已经平平盖卖咗啲货俾你啦。我点知道会出事、啊？你无论如何一定要为我着想下，我真系唔想坐监啊！你一定要睇住我啊！我唔想出事啊！你帮下我啊！把实情告诉警方，不但能帮助锁定犯罪嫌疑人，还可以拿到一大笔悬赏金。但是在邻居阿龙的哀求面前，古海宁心软了。毕竟阿龙也是自己看着长大的，他不想因为这件事让警察把阿龙给抓起来，于是放弃了举报。然而他万万想不到，此刻的决定将会惹来多大的麻烦。哎，阿老板，喂，啊，唔该你睇睇影影呢啲相，系咪你卖过咧？阿Sir，我呢一店都系顺带咁卖啲行李箱啫，我冇见过呢一个。嗱，你认真啲睇下，呢度咧有个红色嘅记号嘅，你谂下。哦，咁啊，我多谢你配合。咁麻烦你有咩线索咧，及时同我哋联系。好，好，系咁。老公。阿Sir系咪怀疑我哋啊？你又查到咩问题啊？阿爷，我哋屋企冇问题，我啲Sir咧都系家家咁去查啫。哎呀，我冇讲到有啊。哎呀，我哋明明埋咗几只箱噶嘛，喺金空嗰度啊，仲拍到嗰个人噶。你咁大声做咩嘢啊？吓，你想俾人哋知道系嘛？系。阿龙嘅人情咧，我哋系要俾，但系警察啦问起嚟，话我哋唔讲老实话，呢个系属包庇罪噶。包庇罪？梗系啦。吓，不如我咧打个电话问下嗰啲懂得法律嘅人。哎呀，问咩咁问啊？我都同警察讲过，冇见到过个箱啦。你问又有咩用啫？万一啦，以后警察查到话我哋知情不报咧？哎，事情都已经系咁样啦。咧，咪当系我哋冇睇到个箱嘅记号咯。啊，其实呢个好正常啊。嗱，就好似今朝早个笔记本，我唔注意划咗条痕，卖咗出去。诶，你有冇注意嗰条痕咧？我梗系唔知啦。咁咪就系咯。唉，再讲啦，人哋阿龙啊，都系为咗照顾我哋，先至攞个几个箱俾我哋卖嘅。啊，而家反过嚟，我哋咩仲要出卖人哋？叫我哋以后喺街坊嘅面前点样做人、啊？咁呢啲货系偷噶、啊？讲极你都唔明啊！算啦，就系、是、咁样，啰啰嗦嗦喺度。古海宁以为事情就这么过去了，谁知警察刚刚调查完的第二天，那个当初买旅行箱的人找上门了。早晨，老细。早晨，早晨。俾个硬气啊，唔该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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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都賣曬啦，人來人往咁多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哦，好多人啊嘛。哎呀！做咩走嚟呢度啊？哎呀，我梗系翻嚟呢度做咩啊？哎呀，快啲入去先讲。咩事啊？哎呀，做咩啫你？喂，烟啊，我去问下。喂，做咩啫？你有冇见到买香烟嗰个人？切，离得咁远，我自己睇一清啫。我见嗰个人好似戴眼镜咁嘅喎。咩事啊？嗰个人啊，
就是买我哋行李箱嗰个人啊，就是碎尸嗰个啊！佢喺做咩啊？哎呀，佢试一下，睇我仲认唔认到佢咯？咁你点讲啊？我话入间人来人往咁多，我边度认到佢喎？我话冇印象啊，就咁。咁佢信唔信啊？我点知佢信唔信啫？总之呢，我对佢同埋警察都话乜都唔知，乜都冇印象，系啦。哎呀，弊啦弊啦，你真系惹到大祸啊！哎呀，又唔知警察系几时破到案噶？咁如果冇人提供线索俾佢，点会破到案拉到个杀人犯啊？我现在最担心的，万一他知道我们还认得到他，对我们不利啊。我们有什么事都没所谓啊，不过我们的心有什么冬瓜豆腐起来，你说怎么办啊？我不都是为了帮阿龙掩着他偷伤的事咯，如果不是我都不用经常这么害怕。一谂起呢件事咧，我嘅心啊成日都唔安乐。啊，唔系啦，老公，你都系将嗰个人买伤嘅监控啊交俾警察，同警察讲清楚咯。嗱，你谂下，嗰个买伤嘅人啊系杀人犯，系烂命一条噶，系好残忍噶，我哋唔惹得起噶。但他今天来到我们店铺，好彩是日头，这么多行人他才不敢对我们动手。那么以后呢？那阿龙那边怎么样？你都是蠢的，你说了，是阿龙偷东西最重要啊，还是我们家人的命重要啊？啊，万一啊，那个杀人犯发起烂渣来杀人灭口，咁你话我哋点办啊？我哋两个老爷啊死咗就冇所谓啊，不过我哋嘅孙女咧，万一有咩三长两短，成咗孤儿，唉，咁我哋点样对得住佢死咗嘅老豆老母啊？啊！只有报警，警方及时抓获那起杀人案的凶手，自己家的安全威胁才能解除。比起阿龙因小偷小摸被抓，家人的安全当然更重要。于是两害相权取其轻，古海宁决定举报那个杀人凶手。咁你仲记唔记得个箱买俾咩人啊？记得记得记得。古海宁，你可唔可以向我哋提供下买箱嗰个人嘅体貌特征啊？哎呀，个人老咗，记忆力又差。哎呀，这个人嘅体貌特征我都谂唔起。哎，不过系一个男嘅买嘅，佢个样咧，唔紧要。等我慢慢，如果我想起身嚟，我就话俾你哋听啦吓。出于人情，古海宁为帮阿龙掩盖盗窃的事撒了第一次谎。如今为了宝贝孙女的安全，古海宁再次撒谎，包庇碎尸案的凶手。然而这一次，他的生活滑入了深渊。妈，请给老陈。出去！妈，到底讲到啲咩啊？冇讲乜嘢，我乜嘢都冇讲到啊！你老婆啊？你金铺入边有金号，佢有冇认得我啊？有，不过我冇交到俾警察，我发誓我将咗个 U 盘全部俾咗俾你，你放翻个孙女俾我啦。嚟啊！我个孙啊！你冇备份啊？我答错啦，冇嗱，我将佢全部删晒，我保证全部删晒佢。我警告你哋啊，你唔好乱咁讲嘢啊！如果唔系我杀咗你。冇杀，两个都系杀，冇逼我啊！佢系咪嗰个杀人犯嚟噶？
十人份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冇啊冇啊，咪过嚟啊！哎呀，冇啊冇啊，唔好过嚟啊！我唔知你啦，我做啊！我话俾你知，你个孙女，我睇走先，而家就唔妥，我夜晚再揾你哋，唔好报警啊！好啊！你过嚟，咩咩？唔好嘈啊！你，你过嚟。咩啊？阿思思，思思，你俾埋个思思我啊！我啊！老婆啊，点算啊？都系要惹咁大嘅麻烦，我啲宝贝先点算啊？哎呀，大佬啊！我求下你放咗佢个孙女啦，我情愿同你换啦。得啦啦，如果你放咗个孙女，我喺你呢度，你要我点我都得，我乜嘢都听晒你嘅。你要斩要杀，我都得你。你要我点我就点啊！你得啦，我哋放个孙女啦。哎呀，哎呀，你放心啦，只要我安全啦，你阿孙女咪冇事咯。不过如果我有咩意郁嘅话咧，我担保冇人知道你个孙女喺边度。啊！哎呀，可唔可以俾我见一见个孙女？佢而家点样啊？我可以俾佢见一见我孙女啊？好啦好啦。嗱，你做下嘢啦。啊！孙子，做乜嘢啊？哎呀！我话俾你知啊，唔好乱咁同差佬讲嘢啊，管好自己把口。你卖俾我嗰个 gift。有边个女人？你知唔知我点解要杀佢啊？个衰女人，唔讲口齿，贪财，我系同我结婚，讲咗我十几万之后，一走了之。你话咁嘅女人得唔得杀噶？俾杀，俾杀！我朋友。可以话坏嘅啫，讲口齿，讲信任嘅话，我乜都得。如果有啲人想搵我笨嘅话，我绝对唔会放过佢。所以你，我明，我明噶啦，我知道你最讲信用，讲义气，我乜嘢都信晒你啊！你几时可以放我嘅孙女啊？咁都要确保我安全先啦。确保你安全，大佬，你杀咗人，你几时先确保你嘅安全啊？咁你就要帮我谂办法啦。你救我啊，咪等于救你个孙女。如果你唔想你个孙女有事嘅话，自己执生啦。杀人天命啊，天经地义嘅事嘛。讲到底啊，阿龙都唔应该偷佢公堂嘅伤啊。而家我哋孙女嘅命啊，冻过水，唔通为咗阿包庇龙啊，连我哋孙女嘅命啊都要赔埋落去咩？既然件事系由佢惹起嘅，就应该由佢赔偿孙女嗰条命。看来只有嫁祸给阿龙，才能救回孙女那条命。在碎尸案凶手的胁迫下，古海宁向警方举报了阿龙，并把碎尸案的涉案证据偷偷塞进了阿龙家，要把碎尸案栽赃给阿龙。警察同志，我老实跟你们说了，我想来想去，呢单案我仲系坦白交代好啲。
案发嗰只箱咧，唔系人哋买去嘅，系阿龙攞走噶。阿龙？系啊，本来阿龙咧就批发俾我卖嘅，啊，点知过几日，阿龙咧佢话有事要用，就将嗰只箱就买咗翻去。事发之后呢，就完全破案线索，我回屋企查咗下噶啦，咪准备到你公安局嗰度报案咯。啊，点知一到你哋门口啫，阿龙就将我拦住，佢仲威胁我，话我如果系讲咗出去，咁对我孙女不利啊。嗰日呢就系、是、新闻播出，大概系下午三点钟咁个样。啊，你哋门口应该有监控啊，你哋查一下啦，应该可以揾得到噶，吓、啊。调啲视频出嚟睇下。好嘅。咁我哋捉咗龙之后去咗揾你，你点解唔讲？你哋都知噶啦，佢呢啲咁嘅人啊，肯定有同伙噶。我哋呢啲咁嘅平民百姓，唉，都系咪搞咁多嘢啦？多一事就不如少一事，能够平平安安咁过去就好噶啦。唉，警察同志啊，你哋查清楚啦，呢单案啊，绝对系嗰个阿龙做嘅。赵龙，我哋响你做嘢嘅仓库度搜出呢件带血迹嘅 T 恤，证实就系你嘅。你点解释？警察，我真系冇杀人啦。在我企嗰三个人嗰度有同款嘅 T 恤啊！呢件有血迹嘅 T 恤根本就唔系我嘅，唔信你哋可以去搜下噶。我哋去搜查过啦，根本都冇。点解咁噶？阿古伯，啊，我攞咗只碟俾你。哦，哎呀，唔该，多谢你。哦，我知啊，一定系嗰个古害人啊！佢啊嗰次喺我屋企嗰度鬼鬼祟祟咁啊！而且佢有仓库嘅锁匙啊！我怀疑咧，嗰箱嗰单案同佢有关噶。佢分分钟攞走咗个箱，跟住藏咗条尸入去啊！然之后佢开咗仓库嘅锁匙，开咗仓库，将呢件有血迹嘅衫塞咗入去，交货俾我，一定就系咁啊！警察同志啊，你哋千祈唔好睇佢老老地咁样，以为佢杀唔到人啊！我怀疑咧，佢一定系嗰个杀手嘅帮凶嚟噶，你哋一定要查清楚啊！陈队，你要嘅资料。好。唉，警察都已经捉咗阿龙两日噶啦，佢老豆成日都揦口揦面，佢嘅屋企同埋女朋友嘅屋企都已经被警察搜查晒噶啦，警察仲怀疑。是阿龙脚踏两船杀死了另一个女朋友的。哦，是吗？哎呀，这单案绝对是他孭飞的啦。我就求你放了我的孙女啊。等我案结了先再算啦。哎呀，等审完判刑都要成年。唔通你要为我嘅孙女成年啊？而家系我话事啊！你唔能够咁执着嘅你啊！你居然报警！就在古海宁不知如何说服凶犯的时候，警方迅速赶到。原来，通过小区的监控和痕迹检验，警方发现了古海宁和凶犯之间的秘密，并且顺利找到和解救了古海宁的孙女。我杀咗佢，我揾你知。林家之兄，走！林家之兄，你睇睇我，走！你唔咩事？等下我睇唔到。古海宁啊，他明明知道犯罪嫌疑人是谁。但是呢，他明知故犯。当警方来调查的时候，他却把这个邻居栽赃陷害了。丁律师，他这种行为应该属于什么？虽然他是有被胁迫的这种情节在里边，但是应该也是触犯法律了。这个肯定是的。我们说胁迫受胁迫犯罪跟自卫，它是两个不同的概念。我们说正常受到犯罪分子胁迫的时候，正常的合法的是自卫，自卫所针对的对象肯定是谁伤害我，我反过去以我自我保护的形式，然后来
摆脱他对我的胁迫，对不对？这犯罪对象是不同的，但是胁迫，受胁迫犯罪呢，他犯罪的对象是另外一个跟施害人，就是犯罪分子完全无关的一个无辜的人或者是他人。本身我们说受胁迫人是可以做出适当的选择，不去加害他人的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没有完全丧失自我意志的情况下，他受犯罪分子的胁迫从事了犯罪行为，首先他肯定要定罪，但是因为他不是出于自己本意的恶意的一定要为这个行为，所以在量刑上受胁迫有的时候可以减除处罚，甚至是有的时候如果受到生命的胁迫，他也尽了自己最大的能力降低了这个施害行为的后果的话，也有可能免除处罚，但是定罪是一定要的。是，所以这个故事也告诉我们说，当犯罪行为发生的时候，当情况变得越来越复杂危急的时候，你最聪明最可行的办法就是配合警方调查，老老实实的把相关的这个知道的情况说出来，这样对你对他人对所有的一切都只有好处没有坏处。对，看故事变法理，感谢收看今天的真实故事。明天一句说辞，或许已祸从口出，一些行为可能已逾越雷池。关注社会生活中的法治盲点，诠释百姓行为中的人情误区，广东本土第一档法治栏目剧 TVS1 真实故事。